小黑没有坐垫，可怜呐，可怜呐，小黑。小孩有分你一个要。那我们这个要摆这样吗？这是收音，这是我们的麦克风架。哦我们现在麦克风架都是这个样子，因为我们频道很穷，没有钱买麦克风架。我们找一个最便宜的替代品。对，我们就是用最便宜的替代品。所以呢，最近大家看到为什么都会有一台相机在这个地方，因为它上面是这个状态。好用。我们就是把麦克风接成这个样子。那今天为大家带来的呢，是我们也是非常知名的日本的摄影师梅加代。那为什么今天要聊梅加代呢？因为是小黑选的。为什么今天要聊梅加代？其实我觉得他应该是可以在这个时代更活跃的摄影师。你是说他的那个时代不够，他不够受到注意，社群没有那么活络啊？如果现在在这个社群时代的话，应该会在当时再更强。但因为他拿了木村兵卫赏之后，其实也算在日本非常知名吧？对。但你觉得没有达到你心中应该他可以做到那个程度？我觉得，而且他不是流行那种迷因图嘛，他有那种传染力，迷因图那样的感觉。你觉得他很会拍迷因图？我不觉得他会拍迷因图，可我觉得他蛮会拍迷因图的。他也是蛮会拍迷因图的，我觉得。好 ，Patty 对梅加代熟吗？不熟。那你对梅加代有印象的作品吗？没有。那你为什么坐在这个地方呢？我刚刚就是想喝啤酒。你就是想喝啤酒，你就是在这边。我刚刚就说我不要入境，你不要入境，但是呢，我就被拉进来了。对，好，那你就在这边就是保持一个，就是我知道，对，你们就消费我吧。对，就哇，哦，好哦。那我自己对于梅加代印象最深刻的作品就是《白犬》那一本摄影集。白犬反而是他比较后期。对，他比较后期，因为我开始摄影比较热衷在摄影的时期，刚好是白犬的时期吧。你这样子会显得自己好像年轻的摄影师。我很年轻啊，我很老吗？我很老吗？不是，因为白犬那个好像我记得白犬2017年的2016年。其实我好了，那一段时间已经开始摄影一段时间了。那我一样是在日本逛书店的时候，因为在之前几集摄影师群像有提过嘛，其实我会在日本拍摄的时候，我会去逛他们的书店，然后会去翻一些摄影集。然后那时候白犬就很吸引到我，然后因为封面就一只感觉很康的狗，对，然后就是有一种莫名的喜感。白犬应该是他比较最活跃的时候，隔了大概6-7年。他真正活跃的时期应该是在2007、08的时候，就是他他是哪一年拿木村兵卫赏的？2007年获得，马上推出2本，对，男子跟他拍他爷爷的那一本。我也是先看了白犬之后呢，才上网搜寻了这位摄影师，然后再回头去看了男子跟他爷爷的那本摄影集。而且他那几本摄影集很厉害的是，就是难得有人在摄影集的畅销榜上击败深山大道啊，他的3本都挤进前10。因为我觉得亲民的感觉比较强烈吧，比起可能深山的作品跟一般人比较贴近一点啦，对，没有那么强烈，然后那么深沉的东西，它比较欢乐一点点，应该说欢乐非常多。我相信很多人一开始在一开始看到的时候会觉得，这个东西好像就是你知道，突然拿手机一张就可以拍到了。这也的确是有些人在评论梅加代的时候会提到的事情。但他当时是不是用手机？对，他有说过嘛，他都是最主要是用那个 Canon ES5，然后配上50 mm， 对，50 mm 的镜头，然后对自动模式，应该对 Perfection 模式，用自动模式然后去拍摄，然后也没有比较，然后好像也都固定用，我记得用 ISO 400的底片，就是最 standard 最容易取得的那个简单设备，然后它的相机上面贴了很多很可爱的贴纸，它不止一台，每一台都有贴很多可爱的贴纸，对，就是它就是一个就很像就是那种。如果你不知道他是梅加代的话，你可能就觉得就是一个喜欢摄影的小女生，然后就在这样随便的乱拍。那他的作品，我觉得当你乍看的时候，你可能会觉得他好像就是像我们拿起手机突然拍一个很像的画面，比如说小孩子把鱿鱼放在鼻孔里面，然后摆出一个很奇怪的表情，或者就是那种学校里的有点像胖虎的一个小弟在地上打滚的画面，你会觉得那好像就是一个非常日常、非常生活的照片。所以我也有看过有人提过说，他觉得梅加代的作品不就是大家都可以拍得到的东西吗？小山基金讲过，如果不是小山基金的话，因为我们记不得了，然后呢，就我们会再帮我们更正一下。
虽然说你只看一张照片，你会觉得他好像是随便拍出来的。我觉得他当时在得奖的时候，很多人去质疑他，然后小三进是跳出来帮他讲话，才讲这一段。日本那边也有人质疑他吗？一定有人质疑他。你要一直能够拍出这么多这样子感觉的照片，其实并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因为你要一直处在那个拍摄的状况下。大家可以想象一下，就是你看到有一个小孩子很疯，朝你冲过来，你拍了一张他很呛的照片，那就是一张而已。但是你要出一本摄影机，从头呛到尾，我觉得那并不是一件很简单的事情。然后我在看男子的摄影集里面，还有一些就是关于他访谈里面有提到的事情，就是其实给他拍过一些人都会表示说，跟他拍照是一件很开心的事情。我觉得摄影可以反映个性这件事情，我觉得在梅家代的作品上面是很可以看得出来的。他很能把他在拍摄当下这件事情融入他的日常生活。就是如果我们可能跟朋友聊一聊之后，突然举起相机，我们可能会有一个尴尬感。对，然后会中断我们之间的气氛什么的。对，但他是会一种很快速、很直觉、很野兽般的方式，然后把他的拍摄加入他的生活里面，然后让你觉得这是一个很一连串的事情，你的表情不会因此变得很尴尬。对，比如说就是一个小孩子拿雨伞戳另一个同学的屁股，他就会把那个瞬间拍下来。或者是一群小男生就是躺在地上不知道在做什么事情，或是一起做仰卧起坐，一起做一些很奇怪的动作。而且我觉得，其实我后来非常喜欢就是男子跟爷爷那2本摄影集。男子那本摄影集让我的感受就是一群死屁孩，他完全的从一个女生的角度去看这些臭男生，然后到底在学校都在搞什么鬼，然后他很忠实的呈现了那些日本小孩子，就是我觉得是真实样貌。而且虽然说他是拍日本的学生，但我觉得那些行为，那些幼稚愚蠢的行为，是全球的男生在那个年纪都会做出来的蠢事。比如说有一个上班族走过一条街，然后旁边有个小孩子在那边然后翻跟斗，反正就是一些小孩子会做出来的事情，或者是对你做鬼脸啊，然后对你比出一些奇怪的动作啊，然后摆出自以为很酷炫的一些帅气的动作，诸如此类的。我自己会觉得说，他可能是带有情绪在看待这件事，就是出于嫉妒。你说嫉妒他没有身为男孩子这件事情，对，他没有身为男孩子这件事情，然后所以他可以观察到，比如说他没有的东西，然后反而那种反差感让他特别去在意某些事情。我记得好像我看到过有一个报道提过，就是那个他因为他给学校看一下他拍摄的照片，因为他到学校里面去拍摄，学校一开始都很欢迎。对，因为就是然后最后再给要矫健，要给在学校过密，对，然后学校就看到那个鱿鱼的照片的时候，为什么要拍学生把鱿鱼放在鼻子里面的照片？对，反正就是这样子的东西。那另外就是他爷爷的照片，我觉得爷爷的照片呢，就是大家在看这支影片的时候，应该已经有看到我们之前上过六龟的照片了。阿川他拍他阿嬷的照片，那我觉得他是抱持了一样心情，害怕失去爷爷，所以呢，他去帮爷爷拍了一整集的作品。那就是他们自己家人相处，就是非常真实的家庭生活的感觉。然后他并不是拍摄一些很好看的，或者就是光线很好的，反而是爷爷坐在一些很奇怪的地方，比如坐在那个我记得有一个推土的那个东西里面，然后或者是大家去就是摸爷爷的脸啊，或者是做一些就是好笑的动作，或者是爷爷拿放大镜然后拍爷爷的牙齿，诸如此类的东西。可是有一点是，与其说他是害怕失去爷爷，他不如是他害怕他爷爷没有留下什么。那你对于那本的摄影集你有什么看法吗？我觉得，那 Teddy 你有什么想法？我现在看，现在想。你现在看，现在想。因为它其实很多照片其实都像是一闪而逝的一个瞬间的画面，所以我觉得那个捕捉感非常的强烈，就像在拍摄男子一样。其实那些小学生动作，我相信都是一闪即逝，对，像那个相机钻到他眼睛里面一样。对，你要那些小孩子一直。你知道配合你去做那个动作，我觉得很难。你必须要一直保持在一个很快速反应，就跟打地鼠或者是打那个鳄鱼什么东西一样，就是你一看到那个东西弹出来，你就马上有办法直接拍摄。那我觉得他的爷爷这本摄影集给我的感觉也是这个样子，就是那都是真实生活在那里的各种画面，然后他就是很直觉，就像你讲的，他就是用他的眼睛直接捕捉下来的画面，然后直接呈现在上面。所以我觉得他照片难能可贵的地方在这里。其实很多这样的瞬间我们都拍得到，但我们也许就拍到那一张。可是他一整本摄影集的每一张，其实他都很精彩，
不是光影多好看，也不是什么构图什么东西，而是那一个出其不意的瞬间，我觉得其实是非常精彩的。其实就像刚刚说，就是像比如说我们平常在相处，我们可能手上拿的相机啊，人家有看到你拿相机，或者是你自己拿相机，你们的相处就不会那么自然。就像我们自己在录影的时候，就常常就会就是Teddy 做一件很好笑的事情，可是我们没有人。那个瞬间没有录到，就是我们那个瞬间没有拿到，所以我们在看相机规格，其实我很吃重一个东西，就是开机的速度。那现在无反相机的一个小劣势，跟 DSLR 比的话，我觉得这开机速度还是没有办法跟上。那很多时候我们就必须让它保持开机或是什么。如果你今天乍看他的作品，你觉得好像很普通，就是一个就是很鏘的照片，或者就是一个好像不知道他在怎么构图的照片，一个小孩子翻白眼的照片。但其实你可以尝试去大量拍摄这张照片，其实我觉得没有那么容易。包含他白犬那本作品集，我觉得他就是很真实拍摄一只狗在家里面的所有动作，然后我仿佛就是可以看到那只狗，然后我可以知道那只狗的个性。我真的很喜欢，现在真的很喜欢他封面那张照片。他可以把一个东西人设做得很成功，会非常明白，就一个画面就非常明白。这个人这个白犬他的个性。对，我觉得像我们之前提到那个川内伦子提到共感一样，我觉得他的作品其实共感的强度也很强，就是你不论是男子到爷爷到这个白犬，我觉得他的给人的共感也很强，所以他的作品很直接的可以让我感受到一个相同的记忆跟相同的东西，我就会特别喜欢那样子的作品。其实很少会有人就是讲出自己为什么要成为摄影师。你为什么想成为摄影师？喜欢拍照。你知道梅家代为什么想成为摄影师吗？不知道。因为他觉得成为摄影师的话，有机会可以跟铃木一郎结婚。对，有机会先拍到铃木一郎。对，然后就认识他，就有机会跟他结婚了。对，所以如果你也是抱持这种心情的话，加油，你可以帅。那祝你成功。我觉得摄影师群像这个东西也不是都听，我觉得也不用都听我们讲。那如果你自己对这个摄影师很熟，你有些想法你想要分享的话，我觉得我们也非常欢迎，就是直接分享在下方，我相信可以让更多人看到，大家互相讨论，我觉得也是很棒的。对，那顺便一提，就是最近有观众有提到，就是有没有机会之后，就是跟大家一起，可能观众的照片，如果是想分享出来聊聊天。或者是讨论一下照片的话，这部分我们会再思考一下，就是怎么去执行这个部分。就这样子。解散。